人气乐团告五人回宜兰家乡带来精彩演出，也为夜间环境灯光秀系列活动揭开序幕，吸引大批人潮共享盛举。透过这个200只的这个电脑光束哈，还有大概1200克的这个蓝眼泪哈，来打造这个地景艺术。透过这个乐和，透过光影，然后透过很多传统艺术的表演，无论是特技啦，无论是活舞，无论是老派的舞会等等，我们每个周末的五六都有不同的主题。璀璨夺目光影秀将园区原有的一系列地景艺术，透过系统性有效编排，打造五大光景装置，浪漫迎接七夕情人节。另外呢，我们也打造这个七夕吃马吉的这样的一个习俗啊，那因为马吉也是我们东部的这个名产，那我们也希望这个七夕期间哈，不要只是吃巧克力哈，我们应该来吃一下在地的马吉啊。活动结合各面向落实生活美学，同时兼顾 ESG 实践，夜间环境灯光秀盛大开跑，希望让更多人在盛夏创造美好回忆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TVBS 大运动家，运动迷一起竞技的殿堂。马上下载，跟中华队一起 all in。